沈清怡，上一世我瞎了眼，把命都掏给你，却拿去喂畜生。这一世，我陆行绝不再做你的一条狗。给我破！怎么回事？丹方房那边怎会有如此可怕的天地异象？陆行舟，你又在发什么疯？连个炉子都看不好。别磨蹭了，赶紧把造化丹拿来。小白最近气血虚，这丹药正好给他补补身子。给他。沈清怡，你是不是觉得我陆行中天寿该是你们脚底下的一条狗？陆行舟，你又在闹什么脾气？小白身子弱，你一个做师兄的，难道要跟一只灵狐计较？大不了你明天再开炉练一鼎就是了，能有多难？师姐，你别怪陆师兄了，肯定是我平日笨手笨脚惹师兄讨厌了。这造化丹如此珍贵，灵狐确实不配吃，哪怕他饿到死，我也会心疼的。小白，你就是太善良了，心胸狭隘，还不快把丹药交出来，给小白赔礼道歉！赔礼道歉？你给我看这些做什么？就算你受了点伤，也是自愿的，不是我逼你的。我是你师姐，你为我分忧本就是本分。好一个自愿，好一个本分。陆行舟，你要干什么？你敢威胁我？沈清逸，你听好，从今往后，你我之间恩断义绝。这玄天宗，我不伺候了。陆行舟，你疯了！庶子敢乃！我种的药，就算拿去威武，也不会留给你们这对狗男女。装模作样，真以为离了你，玄天宗就转不动了？不出3天，你这个废物一定会跪在山门外求我收留你。苏大小姐，不是老朽不尽力，阁主中的乃是8阶妖兽幽冥毒蛟的寒毒，且已深入心脉。别说是老朽，就算请动中州所有的炼丹宗师，也绝无回天之力。准备后事吧。
云大师，求您再想想办法，只要能救我父亲，九鼎阁愿倾尽一半家产。这不是钱的问题，生机已绝，药石无医，谁来也救不活个离去之人。区区一点长舌的唾液，就把你们吓得要准备棺材。现在的炼丹界，真是废物横行。放肆！哪里来的黄口小儿，竟敢在这里口出狂言！你懂什么是炼丹吗？给我一尊最普通的丹炉，3味常见的辟毒草，半炷香，我保他活蹦乱跳。好，给他拿丹炉和药材。若是你能救活我父亲，九鼎阁上下任你差遣。苏大小姐，你竟然信一个疯子！老朽倒要看看他怎么把离去之人医活。天雷化火，这怎么可能？您七道丹纹的极品驱毒丹，父亲，你醒了。多谢先生救命之恩，先生之炼丹造诣，犹如神明降世。不知先生高姓大名？陆行舟。陆先生，从今日起，您便是我九鼎阁唯一的首席客卿大长老，见此黑金令，如见阁主。九鼎阁麾下3000商会10万药山，尽归先生调遣。沈清怡，没了我的药田和丹药，不知道你那高高在上的剑骨还能撑几天。怎么会？我的剑骨怎么会突然撕裂般的疼？闹脾气也该有个限度，难道真要看着我疼到离去吗？师姐，你在吗？小白这几天都没吃上造化丹，饿得连路都走不动了。陆师兄也真是的，说走就走，一点也不顾宗门情谊。不用管他，一个废物，早晚会爬回来求我们。小白饿了，我去后药田随便拔几株极品灵参给他炖了便是。完了，全完了！陆行舟那个煞星，不仅拔走了所有的高阶灵药，连灵脉的镇机都给抽走了。咱们宗门现在连一颗下品的辟谷丹都炼不出来了。他怎么敢？他陆行的一切都是玄天给的，他凭什么带走？师姐，没了灵药，你的暗伤怎么压制？陆师兄这是要绝了咱们玄天宗的活路啊！没有他陆行舟的破草药，难道我沈清怡还能病死不成？他以为断了我的药就能逼我向他低头？做梦！慕白，你随我下山去中州九鼎阁，我就不信天下第一商会里还买不到比他陆行舟熬得更好的药。我要让他知道，离了他，我沈清只会过得更好。掌柜的，把你们这里能温养剑骨、修复暗伤的最高通给我拿出来，本座全包了。哟，这位仙子好大的口气，就这点破石头也想包了我们九鼎阁的极品灵药？你是从哪个穷乡僻壤出来的土包子？你说什么？掌柜的，玄天宗的人恕不接待，把他们的脏石头扔出去，人乱棍打出。陆行舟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还穿着九鼎阁高层的服饰？陆行舟，你以为花钱雇人演这么一出戏，就能让我对你刮目相看，求你回宗门吗？
简直幼稚可笑。师姐说的对，陆师兄，这里可是九鼎阁，你偷穿大人物的衣服招摇撞骗，要是被九鼎阁主知道了，可是要被严惩不贷的。你还不快滚下来给师姐认错！放肆！瞎了你们的狗眼！2楼坐着的乃是我们九鼎阁至高无上的首席客卿大长老陆先生。陆先生，见陆先生如见阁主，岂容你们这2个乡巴佬在这里大放巨词！首席客卿大长老，这不可能！他明明只是个连上品火髓都没有的废灵跟杂役呀！掌柜的，告诉这位玄天宗宗的天才师姐，她平日里用来漱口、用来喂狐狸的固本培元汤，还有那颗九转造化丹，在咱们九鼎阁卖什么价？听好了，陆先生亲手炼制的固本培元汤，1碗起拍价10万极品灵石，且有价无市。至于那颗引来雷劫的九转造化丹，那是让大乘期老怪晋升的神物，起拍价1000万。1000万极品灵石，不，这不是真的。星舟，你是在怪我对不对？你气我把造化丹给了小白，所以故意这样羞辱我。羞辱你，沈青衣，你太看得起你自己了，在我眼里，连让我羞辱的资格都没有。九鼎阁铁具，敢在阁内喧哗、闹事者，打断双腿，扔出去。陆行舟，你敢！师姐救我！小白，你。小白，你刚才为什么要拿我当棍子？别拿你那脏手碰我，没用的废物，连几颗破丹药都弄不来，还有脸问我为什么？何慕白，你叫我什么？我是你师姐，你以前说那些信都是骗我的。师姐，呸！沈青怡，你是不是脑子进水了？要不是因为陆行抽以前像条狗一样护着你，每天变着法的给你送那些极品仙丹，你以为我会屈尊降贵的伺候你这个古板无趣、不懂风情的瞎子？哼！我每次装你就傻乎乎的去把陆行舟的心血讨来给我，甚至连那颗足以引来雷劫的九转造化丹，你都乖乖拿来喂我的狐狸。说实话，我都替陆行感到可悲。畜生！你这个畜生！我要击败你，清理门户！还给我！那是我的保命法宝和全部身家。你的，现在是我的了。乖乖在泥里等死吧。兽。我的灵狐说了，你的能量有点臭，
沈清怡，玄天宗已经完了。我刚刚用储袋里的极品灵石打通了中州王家大小姐的关系，你就带着那碎掉的剑骨，像条野狗一烂在这大街上吧。我们走。青怡，有我在，没人能让你受委屈。星舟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天地异象，丹界不降反迎。这是传说中能让人百日飞升的圣界仙丹啊！吾等拜见丹帝，愿丹帝与天同寿。丹帝仙佑。王家千金王娇娇携未婚夫何木兰，奉上一对极品雪域狮子，恭祝大人、丹帝大人仙福永享。娇娇，你看我说的没错吧？只要咱们在这时候献上重礼，丹帝大人一定能记住咱们，以后我在王家的地位。中州王家，你们家现在是什么下三的垃圾都往门里收吗？陆行舟，不，这不可能！你怎么可能是丹帝？混账东西！你认识丹帝大人？你到底做了什么冒犯大人的事？王家主，你招的这个好女婿，可是踩着寿恩上位榨干世界最后的价值人，这样的毒蛇，你们王家也敢留？不是这样的。丹大人，陆兄，您听我解释，都是沈清怡那个贱人逼我的。狗杂碎，竟敢蒙骗我王家，还差点连累我王家得罪丹帝大人。来人！丹帝大人息怒，此等下人脏了您的眼，我这便人将他命扔进中州极恶之地的万蛇窟，受万蛇肆心之刑，永世不得翻身。不，陆师兄，我错了，我不把灵收服了，给您炖汤，求您饶了我吧。求求你们，行好，让我见见丹帝大人，只要一颗最下品的血骨丹，让我做牛做马都可以。吾等叩谢丹帝赐丹，愿陆行舟大人与天同寿，仙福享。陆行舟，丹帝是陆行舟，这不可能的，这绝对不可能！是他，真的是他。我得丢掉了一个什么样的人啊！
我是青怡啊，我是你的世界啊！星辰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是我瞎了眼，是我被何你妹妹那个畜生骗了，我的肩骨碎了，手也废了，我每天都痛得生不如死，你也心头最受伤的愿意给我，求求你，只要再给我一颗最下品的丹药，让我留在你身边做个扫地的丫鬟，我也愿意。造化丹，圣洁造化丹，星辰，你是要把它给我的，对不对？这圣洁丹3色泽绝佳，闻着便香甜。既然阿黄今天守门辛苦了，就当零嘴赏他吧。你明日再让人去我丹房里拿一炉新的来。沈清怡，你以为我还会怪你？你错了，我从来不会把情绪浪费在垃圾身上。这颗丹药阿黄吃，但你吃不得，因为在我眼里，你现在连做我的一条狗都配。起驾！沈清，你这个瞎了眼的丧门星，玄天宗1000年的基业，全毁在了你这个贱人手里！大山人，求求您赏口剩饭吧，我3天没吃东西了。滚滚滚！哪里来的臭叫花子！别毁弃了老子的生意！星辰，你看，下雪了。你以前最怕我冷了，你把大氅给我披上好不好？沈清丽，天哪，是飞升金光了！听说那是九鼎峰的丹帝大人，陆行舟大人正道成神，引来天门大开了。飞升，陆行舟要飞升了！不，他不能丢下我，他走了我怎么办？行舟，等我，带我走！我真的知错了。丹帝陆行舟功德圆满，3年之后等闲天路开，赐白日飞升。3年，他还有3年才走，我还有机会。陆行舟，你是我的，你对我那么好，你只是在生我的气。只要我变回以前的样子，只要我能再次拔剑，你也会像以前一样多看我一眼的。天生剑骨的绝世好苗子，竟然被人毁去了根基，沦落到这般田地。小娃娃，心里你是谁？吾乃上古血魔老祖地充满的一缕残魂。你想那个高高在上的拉逆神台，让他重新极致的比拼吗？想，我做梦都想。我不要像蝼蚁一样仰望他，我要他看，我要他后悔当初抛弃我。很好，只要交出你的3魂7魄，除便赐你嗜血魔针的酬幸的事，3年在容内定将形神俱灭，永不超生。你可换？换，只要能站到他面前，别说永不不休，就算让我立刻灰烟灭，我也要让他看着我散。
行舟，你看到了吗？青衣又能握剑了。你既然不肯施舍我一颗仙丹，那我就击败你身边所有的狗。我会踩着满地的遗骸走到你面前，让你知道，这个世界上只有我沈清怡才配得上与你并肩。来来来，诸位满饮此杯，只要抱紧丹帝大人的大腿，我王家100年之内必将跻身中州3大世家之列。家主英明。怎么回事？护族大阵为何没有预警？你是沈清怡？这不可能！你的剑骨明明已经碎了，你是个毫无修为的废人，怎么会有如此恐怖的气息？是啊，我本来是个废人，可是一想到你们这些低贱的蝼蚁竟然也有资格仰望我的行舟，我就嫉妒的发狂呢。这是全天下最高贵的人，你们这些见风使舵的垃圾有什么资格去巴结他？今天我就替他清理了你们这些碍眼的脏东西！放肆！区魔修也敢在我中州撒野，给我拿下！势能魔域开。这是大成期巅峰的魔威！你这疯女人，你献尽了灵魂！想走？丹帝大人，救命啊！师姐，青衣，是你来救我了吗？我就知道你心里还是有我的，快救我出去！我发誓以后一定好好对你。救你？你是不是弄错了什么？我以前真是瞎了眼，怎么会为了你这种垃圾去伤行舟的心？只要一想到你曾经碰我端给行舟的碗，我就觉得恶心。你活着就是我这辈子最大的污点，是我走向行舟最大的阻碍。不，师姐你别杀我，我是小白啊！带着你的虚伪，去幽冥之地里恶心鬼吧。行舟，我把弄脏你眼睛的垃圾清理干净了。青怡在长乐镇镇的雪山之巅，等你来接我。丹帝大人，这沈清怡坠入魔道，击败了中州王家满门1300余口。如今他在长乐镇的雪山之巅布下噬魔阵，扬言要见您。您看此事如何处置？是否需要属下等联手去将其击败？献祭轮回，换取3年魔骨，就为了做这种哗众取宠的把戏。既然这只疯狗非要跑到我面前来脏我的眼，那我就亲自去一趟，也该把他欠我的最后一笔账彻底清算了。行舟，你来了！我就知道，只要我足够强大，只要我把那些碍眼的垃圾清理干净，你一定会来接我的。接你，沈清怡，你献祭轮回，把自己搞成这副人人鬼不鬼的样子，就是为了跑到我面前发疯。你看，我现在拥有大成期巅峰的实力，我把王家那些势利眼全击败了，我还把何慕白那个骗子化成了能量物，现在再也没有人能横在我们中间了。横在我们中间的从来都不是别人，而是你烂到骨子里的自私。更何况你击败几个蝼蚁，与我何干？怎么会与你无关？你现在这是高高在上的丹帝，我是那个断了手筋的废人，怎么站在你身边？只要你一句话，我现在可以为你踏平9州。为我踏平9州，沈清怡，收起你那套自我感动的把戏吧。你入魔根本不是为了我，而是因为你那可笑的自尊心。你杀了何慕白，是因为他撕破了你最后一块遮布。你搞出这漫天魔气，不过是想向我证明，你沈清怡依然是那个高高在上的天才。不是的，我是爱你的。我以前被何慕白蒙蔽了双眼，我现在知道谁才是对我最好的人了。行舟，为了来见你，我连轮回都不要了。这世上还有谁比我更爱你？你的爱只让我觉得恶心。当年你心安理得享受我的心头亮时，你没谈爱；当年你把我的造化喂给畜生时，你没谈爱。现在你无所有有，看到我功成成就了，你开始发疯谈爱了。沈清怡，你的感情就如你现在这具魔骨一样令人作呕。那你要我怎么做？我已经把命都给你了，陆行舟，你非要逼我离去才甘心吗？你以前不是这样的，你以前连一句重话都舍不得为我说。逼你离去，你早就在我心里消散透了。我今日来，
只是为了亲手斩断这段让我犯恶心的因果，免得3年后我飞升时沾染了你的臭气。飞升？你想抛下我一个人去天上做神仙？做梦！我得不得东西，天下谁也别想得到！陆行舟，就算是消散，我也要把你拉下幽冥之地！我要你生生世世都只能和我这个怪物缠在一起！拉我下幽冥之地？凭你这借来的3年寿命和一具破烂魔骨，天火焚邪！我的魔骨！你怎么可能这么强？这不可能！沈清怡，你连做我的劫都不配。我的行舟，求求你收回天火！好痛，我真的好痛啊！你为什么不直接击败我？你既然这么恨我，为什么还要留我一命？击败你，那太便宜你了。你不是献祭了轮回，换了3年的寿命吗？那你就用这剩下的3年，像阴沟里老鼠一样，我陆行舟竟会站到怎样的高处？我要你在这3年里，每一分每一秒都在悔恨与痛苦中煎熬，直到你形神消散的那一天。不要！行舟，你不是说就在阁内处理些杂事吗？怎么逃到这么偏远的苦寒之地来了？这里魔气腥臭，若是脏了你的衣服怎么好？不过是来清理一只妄图弄脏九鼎阁埋板的疯狗罢了，怎么还劳烦夫人亲自跑一趟？我不是担心你吗？可如今那圣界仙丹也耗费了不少心神，以后这种脏活儿交给底下人便是，何苦要你亲自出手？好，都听夫人的。刚才看着雪巅的莲花开得不错，顺手便拧了一根发簪，配我的夫人，正好。只要是你送的，哪怕是根枯木，我也喜欢。不要看了，青衣，不要再看了！走吧，婉音。这里的空气实在是太臭了。好，我们回家。快去朱雀长街！
迎亲的先年马上就要经过了。听说丹帝大人为了博红颜一笑，豪掷了1万条极品灵脉作为聘礼，今天还要当街撒下100万颗极品灵丹作为洗钱呢。滚开！瞎子，别挡大爷捡洗钱！误了时辰，别想走。喜帖，大婚，行舟要成亲了，他穿喜服的样子，一定很好吧？他以前说过，如果娶我，要亲手为赵红盖头的。来了，薛宁来了。累不累？若是觉得这凤冠太重，我便替你摘了。反正在我心里，你就算什么不戴也是极美的。不累，今日是你我大喜的日子，我想把最美的一面都留给你。行舟，行舟，你看我一眼啊！我就在下面，你的青衣就在下面啊！这是我的，这是行舟专门给我熬的，你们都不许抢！疯子，你手脚都断了，还敢护食？拿来吧你！滚开！别碰我的丹药！哦，是行舟给我的。你们听见这疯条子说什么了吗？他居然喊丹帝大人叫行舟！就看这份连狗看了都嫌晦气的尊容吧！丹帝大人要是能看他一眼，老子今天就把这朱雀长街的青石板给吃了！行舟，我要去见行舟。他今天要走了，我得去送他。好臭！哪里来的坏肉？脏了我的鞋！林师妹。哟，我当是谁呢？原是我们玄天宗曾经的那高高在上的天才沈清一沈大师呀！怎么3年不见，大师怎么变成连蛆都气的样子了？放，别踩坏了我的簪子，那是行舟刻给我的，弄坏了他会生气的。簪子？什么破烂玩意儿？沈清怡，你还真当自己是个人物呢？一口一个行舟，丹帝大人的名讳也是你这种人配叫的。当年你为了何墨帮那个男人，把陆氏当狗一样使唤，连累我们整个玄天宗跟着你受苦。你知不知道老娘因为你吃了多少苦？不，我的簪子，行舟给我的簪子。求求，一根破木头当个宝。听说当年丹帝大人送了你不少少仙蛋，你拿去喂狗了。现在倒是抱着一根烂木头在这里发春，真是可笑至极。求求林师妹，
我把命给你，你把簪子还给我，那是我唯一剩下的东西了，求求你还给我！还给你，好啊。哎呀，真是不好意思，踩坏了。大师姐，这破木头配不上你，你还是赶紧去找你的米歪去吧。看，天门开了，等仙梯降下来了。星舟，别丢下我，等等我！保护丹帝大人，哪里来的邪祟，竟敢污国登仙圣地！想击败我，没那么容易。我沈清逸就算下18层幽冥之地，也要拉着他一起。疯了吗？强登天梯，天道雷剑会把他轰得连渣不剩。以我残躯，献祭苍天，因果缠身咒结。怎么回事？登仙梯污染了，天门在关闭，天道察觉到丹帝大人尘缘未断，因果未了，要收回登仙法旨了。陆行舟，你以为真的能甩掉我吗？这发簪上有你的心头能量，有你当年对我许下的誓言，只要我不消散，这因果就永远断不了。带我走，陆行舟，你把我塞你的空间法器里，带我一起仙界。只要到了仙界，这因果咒自然就破了，否则天门一关，你就留在这个破烂凡间。夫君，这疯女人竟然还留了一手，我用9天神雷符劈了她。不必。你要干什么？你别过来！你再往前走，走，因果线断裂，你会遭受天道反噬的！你疯了吗？沈清逸，你是不是觉得用一根100年前的破木头，再搭上你这连猪狗都不如的残魂，就能威胁到我？我陆行舟能在一无所有的时候把你捧上云端，就能在登临绝顶的时候，连你带着贼漏天的因果一起踩在脚底。你猜我这个丹帝的名号是靠天道施舍来的，还是靠我自己打出来的？
不，这不可能，这是天地法则定下的因果，你怎么可能凭借人力强行斩断？天道怒了，天罚将士了！快跑啊！整个九鼎峰都要被夷为平地了！陆行舟，你触怒了天道法则，天罚之下，大成期也得灰飞烟灭，这就是你碰我的下场！聒噪！区区一道下界法则，也敢在我面前称天道？你若不服，我今日便连这天一起炼了！天地为炉，万物为药，给我收！怎么会这样？连天道击败不了他，他到底是个什么怪物？婉音，这滴灵液全当补品，留着日后去了上界凝练仙躯用。谢谢夫君，还是夫君心疼我。沈清怡，你看到了吗？这就是你费尽心机想要拉着一起去幽冥之地的人，可惜，你连做我吊脚石的资格都没有。行舟，我真的错了，求你最后再看我一眼，哪怕一眼。连同你这张脸，都让我觉得恶心。下界修士陆行舟，逆天伐道，资质逆天，特开神魔古道，接引飞升。神魔古道吗？婉音，看来咱们去了仙界，也不会太无聊了。哟，又来两只下界的蝼蚁，看这气息，还是从最低等的下外面爬上来的。凡是从下界飞升上来的散修，一律都要被打上奴役，发配到矿坑去挖矿1万年。男的，现在立刻滚过来套上锁链。慢着，那个女的不用去挖矿了，竟然是极为罕见的九幽玄阴体，而且还吸收过天道本源。本少主正愁突破真仙之一没有上好的炉龙，真是天助我也！女人，乖乖走过来伺候本少主双修。只要把本少主伺候高兴了，我不仅免了你奴籍，还能赏你一个士气的身份，让你在这仙界横着走。长得太碍眼了，直接制住手脚筋，扔进噬魂矿洞里当人矿吧。小子，别怪咱们兄弟心狠，在你们那破烂下界，你或许是个呼风唤雨的老祖，但到了仙界，是龙你得盘着，是虎你得趴着，下界飞升上来的垃圾，连条狗都不如。
夫君，看来不管是在下界还是在上界，这世上总是不缺急着投胎的瞎子。跪下。你隐瞒了修为，好大的狗胆！竟敢打伤我九曜仙宗的人！你知不知道我父亲是谁？他可是半步玄仙境界的大能。给少主今天就亲自抽出你的元神，放在仙火里炙烤749天。哼，这不可能！我的幽冥仙火为什么烧不完你的肉身？幽冥仙火，这就是上界的玩火之术，简直是贻笑大方。今天我来教教你，什么才是真正的火。我的仙躯，我的元神在融化！快救我！快救我！下界飞升上来的垃圾，连狗都不如。那我现在告诉你，被垃圾踩在脚下的你，又算是个什么东西？回去告诉你们，那个什么半步玄仙的宗主，这仙界的天，该换人管管了。这是什么东西？一缕连残魂都算不上的灰烬，竟然能在天地法则的脚压下横渡仙界界壁！好恐怖的怨念，好顽强的命数！行神灭天火焚身，甚至连天道因果都被强行斩断了。他竟然还能凭着这股不甘心的怨气，死扒住魔莲的完美的勇气去爬到了仙界。你既然这么不想死，本帝就赐你一场仙魔造化！行舟，你看，青衣又活过来了，连天道都击败不了我，连灰飞烟灭都埋不掉我，我们之间的捉迷藏才刚刚开始呢。小女娃，从今往后，你便是本帝麾下的幽冥圣女，修为直逼金仙，替本帝击败仙界，本帝便帮你完成那股执念。你干什么？本帝给了你重生，你敢弑主？没人能命令我，我活过来的唯一意义就是去找行舟，谁敢挡我的路，谁敢对我大呼小叫，我就把他变成养料。行舟，我换了一身更漂亮的骨肉，你这次一定会多看我一眼的，对不对？是哪个下界来的，敢打败我九曜唯一传人？滚出来受罚！本宗主你万年偿还！看来你刚才他那一脚踩出了一个马蜂窝呢。这仙界的人怎么比下界还要暴躁不讲理？马蜂窝？不，婉音，你错了。在我眼里，他们不是马蜂，而是一炉上好的仙道大药。既然来了，今天这3万人就全留下给我做药引子吧。拿我3万大军做药引，哈哈哈！一个从下界爬上来的蝼蚁，连仙气都还没转化完全，也敢在本宗主面前放肆！众将听令，解9曜诛仙大阵！
婉音，看好了，为夫今天教你招你一叫万物皆可练。什么？我的诛仙剑竟然被吞了！那是什么鬼东西？天地为炉，阴阳八为炭，给我收！救命！我的身体控制不住了，宗主救我！怪物，你是怪物，逃！现在想走？这炉大药还差你这位主要引人，进去吧。不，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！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我舅舅要仙宗，愿意奉您为主。啊！丹城。这颗9药万血丹勉强的入眼。你刚飞升，仙界重力与法则排斥极大，吃了它，你的体质便能直接跨越天仙，成为真仙之躯。多谢夫君，夫君炼的丹，哪怕是用仇人做的，也是全天下最甜的。啊，好香，是行舟的味道，是烧死我的那个味道。行舟，你在炼丹对不对？你在给我炼丹吗？走路不长眼啊！哪里来的疯婆娘，挡了小爷子！你这种肮脏的虫子，也敢碰行舟的轻移？行舟，等我，轻易把这些挡路的虫子都踩死，就来见你。这一次，我要把你缝进我的这具魔骨里，我们永远也不分开了。宗主的本命魂灯熄灭了！不好了，前往化仙池的3万大军魂剑在同一时间全都碎裂。快，立刻开启9阳焚天大阵，封锁所有山门！快去请太上老祖出关！斩草不除根，春风吹又生。既然你们宗主已经化作了我的丹药，这9药仙宗今日便一并抹了吧。你就是杀了宗主的下界狂徒！你别太猖狂，我们太上老祖乃是真正的玄仙大能，他老人家一旦出关，死！魔鬼，这是个魔鬼，快跑啊！怎么回事？好重的魔气！你们这些肮脏的虫子，怎么配合我的行舟呼吸同一片天空的空气？都去死吧！死干净点，别脏了行舟的眼睛。行舟，你看，
我换了一身漂亮的衣服，还换了一仙骨。你当年不是最喜欢看我穿红衣吗？青衣终于找到你了。我原本以为那道天罚和九色真火已经把你这垃圾烧得够干净了，没想到夏日道里的蛆虫生命竟然这么顽强，连骨灰都能顺着风飘到仙界来恶心人。星舟，你怎么还留着这个贱人？是他勾引你的，对不对？星舟，你别被他骗了，他站得离你太近了，我看着好心痛。你等我一下，我这就把他的皮完整的剥下来，给你做一件大潮，好不好？等击败了他，这世上就只有我们2个人了，我们会永远的在一起。去死吧，贱人！把你这张狐妹子的脸皮给我剥下来！剥我的皮，就凭你这只在下蛇道里吃了几天腐腐肉，刚出几根硬毛的蛆虫。不可能，我融合了12品幽阴魔莲，我是半步玄仙。你一个刚飞升的贱人，凭什么能伤到我？婉音，我可刚才说过了，这种东西不要用手去碰，若是染上了他身上的恶臭，洗都洗不掉。知道了，夫君。只是看到这丑东西敢对你大呼小尿，一时没忍住嘛。沈清怡，你是不是觉得从那个什么破烂血海里捡了一朵烂花塞进肚子里，就有资格站在我面前狂吠了？既然你觉得这朵烂莲花能给你底气，那我就把你最后这层遮羞布也一并撕了。不要！那是我的心，那是支撑出我花谢找你的执念。星舟，你不这么对我！你的执念，你的爱，沈清怡，你连这朵烂莲花都不如。你所谓的爱，只是你无法忍受被你踩脚底的废物，变成了永远高攀不起的神明。给我！出来！婉音，刚才在下界那颗圣阶仙丹被狗吃了。这朵破莲花虽然臭了点儿，但勉强能做个粗糙的阵眼。等回了咱们的仙宫，就把它埋在茅厕的地下，用来吸收污秽之气吧。好呀，都听夫君的。为什么重活一次，重活2次，我还是像个笑话？星舟，我错了，我真的好了。完颜颜的苍蝇，终于清理干净了。接下来就让这上界的满天神佛看看，谁才是这诸天万界唯一的主宰。小彩，你这贪吃的小家伙，这池子里的万年仙梅你都喝腻了，那些真仙级别的灵果你连看都不看一眼，你到底想要什么呀？就差最后一点极阴本源，你的七彩神羽就能彻底大成了。
这仙界至阳至刚的宝物多的是，可这种顶级的极阴之物，倒真是难寻。万烟何事惹得你叹气？区区只扁毛兽，养得这般娇贵，小心哪天进了后厨，成了一锅凤髓汤。夫君，你不要笑小彩，她只是到了蜕变的瓶颈，需要一股极邪的本源之力来中和体内的纯阳仙火，才能长出最漂亮的灵羽吗？我当是什么稀世奇珍？婉音，你忘了，咱们仙宫的茅仓底下不是正好压着一个又阴又邪的极品垃圾吗？夫君是说100年前你在下界从那个疯女人胸腔里拔出来的那朵烂莲花？婉音，这东西在茅坑里泡了100年，吸足了污秽与极阴之气，拿它炼药，给你的鸟当狠料，倒也算是物尽其用了。不要猎我！星辰，我给你磕头，我给你当狗！求求你，让我在这粪坑里再待1万年吧！我不想离去啊！烈。婉音，幸好当年没直接把这垃圾捏死，放在底下熬了100年，这极阴之气倒是浓郁的很，给小彩吃吧。虽然被夫君的天火烧干净了，但一想它的来历，还是觉得有些恶心呢。喏，小彩，你的机缘来了，赶紧吃了吧，吃完去外面洗个澡，不长出最漂亮的翎毛。这小东西倒是挺好打发。婉音，这仙界9天10地的风景，你看的可还喜欢？只要有夫君在的地方，便是这世上最美的风景，哪怕陪你看上亿万年，婉言也看不腻。